猪鸡。大家有没有听到叽里呱啦的叫声呢？那是猪鸡热情的呼喊哦。猪鸡原产于撒哈拉沙漠以南的非洲，体型比家鸡小，特征是灰色带有白色斑点的身躯以及嘴旁的两片垂肉。猪鸡的脂肪含量少，肉质比一般鸡肉干韧，但却拥有较丰富的蛋白质哦。